后续来看，那几年能在东区决赛把 LeBron 挡住的，绝对是非常特别的队伍。而后来虽然 Howard 的魔术败给湖人，但他在第四场拿下了16分、21篮板、9火锅，创下了冠军赛的最高火锅纪录。16年的职业生涯，结合了一个球员能遇到的所有高低起伏。曾经他是那个年代最好的中锋，是篮球界中最受欢迎的超级巨星，有着绝佳的身体素质与运动能力，脸上总是挂满笑容。对球迷来说，那时的他就是一个快乐打球的大男孩，而实际在场上也是一名可靠的禁区守护者，时常上演令人热血沸腾的麻辣火锅，还有那雷霆万钧的暴扣，一一展示了他对于比赛的影响力。前八年生涯，他就像是个超人一样，是话题性和影响力兼具的球员。24岁就达成带队打进冠军赛的壮举，阻挡了联盟23-24的造势对决。不过他没有就此一帆风顺，后八年的生涯也经历了许多坎坷，辗转多支球队却始终无法找到归宿，甚至被认为是球队毒瘤，从最佳防守球员到接近无球可打，最后又在梦开始的地方成功救赎。Dwight Howard 的生涯转折绝对是让人难以忘怀，而今天就想跟大家回忆一下这位曾经被视为能单换詹姆斯的魔兽，在巅峰时期到底有多强大。2004年，奥兰多魔术队用宝贵的状元签指名了一名高中生，在当时的改制下，这也是近年最后一位高中生跳级选秀成为状元的案例。而这名高中生在他高中的最后一年，数据是非常可怕的25分、18篮板、8火锅，也入选了麦当劳的全明星赛，并拿下 MVP。趁着声势浩大，他追寻了他高中时期的偶像 KG 的脚步，宣布投身 NBA 选秀。算相较经过大学洗礼的球员，高中生的经验和身体素质通常都会稍显稚嫩，但 Howard 本身的运动能力太好了，凭借着力量和机动性就能让他在禁区有着非常强大的破坏力，这也让魔术的选择很快的得到回报。他们知道在 teammate 离队后，这次有机会重新找到一个未来几年的舰队核心。 Howard 在新人赛季就缴出了12分、10篮板、 1.7 火锅的成绩单，虽然最终没能获得新人王，但一个新人82场全勤，场场先发，由此可见球队对他有多么重视和肯定。而接下来的赛季， Howard 获得了更多球权、更多上场时间，体验到了季后赛的滋味，完全适应了 NBA 的强度对抗后，他开始证明了自己的身体天赋、运动能力都是联盟当下的顶尖之一。在进攻端，他能做到在低位要求，接着快速转身去卡到最佳进攻位置，常常接下来就是一记暴扣，让对手只能望球兴叹，或是将他送往罚球线。防守上，他的封盖范围非常可怕，能够快速补防，利用瞬间爆发的弹跳力将球扇出界外，擅长借由站位从各个角度去挡下对手想攻击篮筐的意图，包含追防快攻的追魂锅也是当年的招牌。甚至需要补防在外围时也难不倒他。从2009年开始，豪尔连续三年都获得最佳防守球员的肯定，而直到现在 NBA 都没有球员能够连续三年都南瓜持奖项，可见当时豪尔在防守端的威慑力。另外在魔术的后五年，他的成绩一直保持着场均18分、13篮板以上，其中有四个赛季更是有接近20分、14篮板、2助攻的成绩。对球团来说，当时的 Howard 不仅是球队的重心、最强大的守护神，他接近全勤的耐战度更是无比珍贵的保障。稳定的出赛配合爆炸般的数据， Howard 也就理所当然的不会错过明星赛的肯定。从生涯第三个赛季以来，连续入选八支明星赛，其中两支都是得票最高。值得一提的是，在投票机制尚未修改时，2009年他的票数突破了300万，一度是新任的历史票王，压过了 LeBron James。 更有趣的是，这似乎也预告了那年季后赛的走向。后续来看，那几年能在东区决赛把 LeBron 挡住的，绝对是非常特别的队伍。而后来虽然 Howard 的魔术败给湖人，但他在第四场拿下了16分、21篮板、9火锅，创下了冠军赛的最高火锅纪录，至今还没有人能够成功改写。曾经连两个赛季荣登篮板跟火锅王，在当时也是历史第一的成就。
这个看似玩世不恭的大男孩，当时在内线的统治力可说是让人从来不会忽视他的存在。而那几年最让大家印象深刻的，我想还有在灌篮大赛中在罚球线的起跳扣篮，那个起跳高度跟飞行距离完美展现了他的爆发力，那惊人的上半身力量更是震撼了每个球迷。从此之后，他的人气不断上升，成为了万人拥戴的超人球星。哈佛的生涯第五季，08-09赛季，绝对是他生涯的巅峰，场均 20.6 分、13.8 篮板、2.9 助攻，生涯首次大三元也出现在这一年。面对雷霆的比赛，魔兽大开杀戒，狂取30分、19篮板、10助攻。当时魔术已经是以他为核心的一内四外打法，而这样将近30+20+10的数据，呈现了他当时在个人进攻和防守上的宰制力。而经历了冠军赛的失利，倒还没停止好我的茁壮，个人数据依然夸张。在11-12年赛季面对勇士的比赛，他打出过45分、23篮板、39次罚球的浮夸内容。但整体来看，魔术整队的发展是越打越回去，也让正值青春的 Howard 渐渐磨去耐心。在11年季后赛首轮败北后，魔兽人生正式开启。而 Howard 绝对没有想过的是，其实真正开启的是他辗转流浪的篇章。对我来说， Howard 在生涯后8年绝对是意想不到但却又贴切人生的。看过一段话是这样半开玩笑说的，爱玩的 Howard 遇到了认真的 Kobe，而想要认真的 Howard 又遇到爱玩的 Harden， 怎么突然间那个曾经能单换詹姆斯的超人变成了几乎无人问津的流浪汉，那个过往暴力威猛的第一中锋变成了人人追打的过气球员。除了总不在正确的时间点遇到合拍的队友，另外就是他自己的心态问题。巅峰时他的体能爆炸到他只要想往内推进，基本上对手都很难在第一拍能扛住他的起跳。但换了球队体系，甚至受了大伤后，他技术端的缺乏就会开始被放大显现出来。不过就算身体状态下降，他其实还能借由扎实的掩护去创造更多挡拆后的得分可能。但他显然在无球可打前更想要的是战术地位，更想追求低位单打或是中距离投射的机会，最后换来的就是队友更多的不信任，也让外界对自己的评价不断黑化。这让 Howard 甚至渐渐失去了对篮球的热情。每次来到新球季，他都充满希望，誓言找回巅峰的自己。但到了季中，又开始跟球队渐行渐远，最后难逃被交易的命运。其实，在这几年的过程中 ，Howard 也有上演过精彩表现，像在黄蜂时就对篮网拿下过32分、30篮板，这是历史上只有8人做到过的数据。那个赛季堪称是 Howard 流浪生涯的最佳赛季，但季末球团仍然不认为他会是球队的蓝图。就这样，从30岁后就经历了每个赛季都得搬家换队的遭遇，最后只能孤注一掷的 Howard 终于遇到了全力以赴的 LeBron。 兜兜转转了一圈又回到湖人，曾经的误会，曾经的懊悔，现在终于有机会能够自我救赎。是的，其实大家都知道，那曾经的巅峰魔兽是回不来了。但他也想通了，转换了自己的定位，不再要求战术地位，甘愿为球队做好任何角色。16年的职业生涯，这些的种种经历让他明白了很多东西。如果命运总是不可逆，那就让不愿意放弃梦想的人有成功的可能。在梦开始的地方，披上曾经备受期待的战袍，最终改变了自己的生涯。他成功转型，做当下最好的 Dwight Howard。 虽然不再是当初那位联盟的宠儿，不再有大量镁光灯的焦点，但也不再是只把篮球当成乐趣在看待的快乐兽，而是成为合格的角色球员，无怨无悔的配合球队的阵型需求，替补出发也无所谓，但只要在场上，他就是肯兵肯斗，全力以赴去达成教练团设定的目标。还好他没有放弃自己，还好湖人队没有错过他。而人们永远不会忘记的是，他曾经也是个如此有爆炸力威胁的超级球星，巅峰魔兽，昔日的最强中锋，到现在的蓝领中锋。少了一点傲气，
但永远在场上是非常独特的球员。希望接下来几季 Howard 还是能在场上找到属于自己的定位，继续带给我们无限的感动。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